仁爱礁将迎来大结局，中方的预估没有错，菲律宾承认破船情况恶化，为何说中国呢要抓住机会呢？前阵子仁爱礁破船事件呢，在南海掀起了不小的动静。在中方用水炮帮助菲方补给船清理甲板之后呢，一度引发热议。菲方不断的喊话，表示自己呢一定会回来的。菲律宾的总统小马克思呢，甚至重提南海仲裁案。那说实话呢，在这场南海博弈上呢，不少网友认为中国的举动太过于仁慈。还有网友表示呢，为什么综合国力排名世界第2的中国被菲律宾欺负了都不敢还手呢？甚至有网友直呼看到这个消息肝疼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。实不相瞒呢，听到小马克思不断背刺中国的相关新闻后，心里也是恨得牙痒痒。但是个人认为呢，我们还是要站在全局观的考虑，中国的智囊团会想出最佳的解决方案。要知道，我国在南海是有战略定力的，要对付一个菲律宾不难，但是呢，背后加上美国搅局，这件事情呢就不能轻举妄动。毕竟美国的眼睛呢不光瞄着南海，阻止两岸统一也是美国的策略之一。此时动手呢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不是明智之举。况且呢，中国并不是没有任何的举动。但事实上呢，中国早已实控仁爱礁破船周边的入口，只要等到菲律宾那艘破船自然的消失，我国呢就能够不费一兵一卒拿到最终的胜利。眼下呢，仁爱礁传来好消息，中方的预估没有错，菲律宾承认破船情况恶化。根据菲方国防部高级副部长埃斯皮诺透露消息呢，马德雷山号现阶段的情况不容乐观。船解体的速度超过菲律宾的预想，需要立刻进行维修。如果埃斯皮诺所言属实，破船已经糟糕到这种情况，那对中国来说呢，确实是一个好消息。要知道，这艘破船原本就是菲律宾故意搁浅在南海，按照相关法律来说呢，早该拖走了。那此前马克思就菲方承诺拖走破船的说法予以否定，并且表示，如果真有这种承诺，那也应该要废除。显然这一表态呢，其实也能够从侧面说明菲律宾记得自己曾经做出的承诺。那眼下呢，如果破船的状态迅速的恶化，那么也就意味着中菲双方在仁爱礁方向有可能会展开新一轮的博弈。毕竟呢，中菲在仁爱礁方面的博弈呢，一直都是围绕着这艘破船而展开的。那么从菲律宾最近的表态上来看呢，中国必须要抓住时机了。简单来说呢，只要在那艘破船上的菲律宾士兵无法继续在舰上生存，菲方就只能考虑将他们撤走。如此一来呢，这艘破船也就失去了意义。不过呢，话说回来，菲律宾方面呢是不会对这艘破船解体坐视不理的。此前菲律宾军方不止一次对外放风，表示要彻底对这艘破船进行翻新。只是小马克思下达命令呢，对仁爱礁方向的主要力量进行规定，要求军方继续以稳固后方为主，所以没有掀起什么大风大浪。当然了，这不是为菲律宾开脱，毕竟呢，菲律宾军方和政府保持着两种态度，也是常有的事情。那日前呢，菲律宾还准备向国际法庭就中国损害菲律宾的珊瑚礁提起诉讼。显然，菲律宾想继续重蹈覆辙，想来呢，仁爱礁将会很快迎来大结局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观点可以在评论区互动，我们下期再会。